在日新闻来关心副总统赖清德的消息。副总统赖清德竞选党主席行程开始暂时到3点半去参加头一场向党员报告的座谈会。赖清德讲，这摆选举犹如是秘书是这个炭坑内面的金丝雀。但是民进党知影严重性，也阁无回应，后壁会有更较大的危机。足痛心，足痛心，再足痛心啊！民进党员真痛心，叫下伊选举大输了后，赖清德展开党内竞选党主席的行程，伫座谈会直直红骂。为什么去参加115名呢？我从花莲哭了7次回来。我新竹住40多年，那种品质厕所。种种拢足无好，若是咱的县市长做无好，即摆选举才会输啦。党员向准党主席怨叹，无来客气，赖清德嘛真正面来回应。我的看法那亲像矿坑中的金丝雀，人民伫这场的选举内底用选票向执政的民进党发出警告的讯号。如果咱已读不回上大的危机必然是伫个。家己市长败选了后，民进党头一场中执会同款枪援炮火，中常会陈木雄指控王美惠服务处主任施文治替对手助选，和施文治真生气退党，因为未到恒基台北市党部前评委调一人调用工的后生调解由发声明告原因指向民进党立委何志伟讲调价真乌，所袂记伫倒找偌济朋友邮票，牛调来搭牛某愈来愈激烈。蔡总统发文章讲后礼拜开国安会重新检讨，嘛点出数字呈现国家整体表现和民众实际感受有差，嘛是投票的决定性因素。让人民真正的感受到政府这一个对他们的施政确实的感受到温暖，我觉得这点当然可以加强。蔡总统亲身带领民进党摆脱败选的结果，毋望会当甲党内风波处理好势。嗨，我是庄宇杰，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